咳嗽有血丝，怎么回事？如闻医生特邀专家李阳，西安交通大学第一附属医院呼吸与危重症医学科副主任医师。当咳嗽痰中带血的时候呢，我们大家还是要警惕。首先要区分咳出来的分泌物是上呼吸道的分泌物还是下呼吸道的分泌物。鼻腔、牙龈的出血，甚至咽部的出血呢，都有可能我们咳出来，经口腔排出体外。这个时候呢，大家要注意一下，看看自己有没有其他部位比如说鼻子流血了牙齿有渗血而我们咳的痰中混有鲜红色的血块、血丝或者是黑红色的血块的时候呢，要提高警惕。这种类型呢，可能就是下呼吸道排出来的血液了那么咳嗽痰中带血最常见的情况呢，可能有肺炎这种疾病呢，也会出现咳血，但是它的血一般是黄痰里面带有一些血丝。另外呢，就是肿瘤的可能性了。当这个支气管内生长有肿瘤的时候呢，肿瘤表面的血管呢也是比较脆弱的，随着咳嗽呢，血管会破裂，会出现痰中带血的情况所以呢，当出现反复的痰中带血，并且既往有一些肿瘤或者是肺癌的高危因素，比如说长期的吸烟接触这个石棉粉尘矿区工作室等等的这一类患者呢，一定要高度的重视，及时就诊去医院进行影像学的检查，去看一下有没有肺部新生物的形成。